中奖了！老弟，你先别吃了，我天天看你吃都馋死了。快过年了，快给我整200块钱海鲜。用不了这么多，一张都用不了，咱还得给你找零的啊！我给您介绍一遍啊，3包的鱿鱼脖，每包啊是400克，来上3包，3包的扇贝肉，每包啊是200克，咱给你来上3包，2包的章鱼足，每包啊是250克，给你整上2包，2包的称王肉，每包啊是250克，给你整上2包，2包的花甲肉啊，每包啊是250克，给你整上2包。再给你整上2只黄金的鲍鱼肉，一只啊是100克的啊，满这一大箱子，还给你包邮。快手，拥抱每一种生活。